数。那里面的话会用到哪些技巧？首先的话呢，我们会用到一个就是，像那个 lookup 函数，像 vlookup 函数，那还有一个叫 hlookup。不过这个 hlookup 用的比较少一些些，主要原因是因为大部分的资料哈，一定都是类似像这样，就是说由上到，就是上面是栏位的名称，栏位名称应该都会在上面，有没有在上面啊？如果说你今天的栏位名称在左边的话，如果是在左边就是用 hlookup， 如果在上面的话那就用 vlookup。不过通常哦，假如说有在旁边的，通常我也会建议就是你干脆把它转置一下，转到上面去算了，不然的话你这个格式不统一哦，你自己也头痛啊。有没有有些应该比较少吧？我现在看比较少资料，会是栏位是在左边的状况，大部分都是在上面嘛，对，就你们栏位名称嘛，不是都在上面，对不对？哈、哦、，OK， 那我们今天要练习说，如果我今天用那个，比如说几个那个检视与参照函数，包含 lookup， 好、哦、，lookup 怎么查？比如说我今天的需求类似像这样，就是说我今天输入一个编号，可以把他的姓名跟他的总销量、名次、业务水准通通查出来，由编号去查询。就是说你那、啊、当然最上面这个地方，甚至你可以把它做一个下拉清单，一拉哎，自动有几个编号，点了哪一个编号之后，会自动带出你要的东西出来哈、哦。那里面的话大概的架构是这样子，我们来看。那接下来的话就是把那个这个先关闭好了哈、哦、，OK， 那把它 save 好。那回去可以想想看有没有办法把它转换成什么，转换成 VBA 好，看能不能把它一键完成。哦 ，OK， 然后我们后面就是这个范例，打开来之后的话呢，第一个就是我们用那个查询哈、哦，最好是可以查按下拉清单，马上可以查出来哈、哦。OK， 不是这个档，我们是这个练习档。啊，另外会有带出另外一个范例哦，是配股数量表的，这个等一下再来看哦。那首先第一个我要查询，那里面总共会主要会有三个函数了哈。哦，就 lookup 跟 hlookup 跟 vlookup 哈，那首先的话呢，第一个哈，我们切到这个 lookup 函数，那这个地方特别注意哈，这个地方前面这边是资料，这个地方是界面。那因为上课的关系，我是把它两个放在一起，不过等一下是要把它分开来，啊，最好是怎么样，你就把这一个额外再增加一个新的工作表，然后把这个查询啊，把它放到前面来，比如说。这个我们先讲啊，等一下再把它放过去。那假如说我今天的需求这样，我输入一个编号，它自动帮我把这边的姓名、总销量、名次、业务水准自动帮我带过来。那用什么方法来做呢？那有几个方法，你可以用lookup， 用 vlookup， 其实甚至用那个 match， 有个函数叫 match， 不过 match 要配有 index， 会比较麻烦。哦 ，OK， 那结果反正一样。那要怎么样把资料带过来？好、哦，OK， 那首先的话，第一个名次啊，那个我们找到的这个，然后我要查出它，那我们第一个用插入函数哈、哦，游标先放在姓名这里。那假如说我要查什么呢？查第一栏里面把姓名带过来，那我们可以用几个检视与参照，那先用 lookup 来说好了 ，lookup 好，其实有 match 有没有？另外还有 view 按确定，啊，用 lookup。那他问你说呢，你要查的方式是怎么样？那其实就是两个范围相检查。那比如说一个是检查的，查到之后他会把另外一个范围的资料带过来，所以我们用第一个按确定，好，直接按确定。那 lookup value 这个 value 是你要查什么？查这个编号。第二个就是说你这个查询的编号在哪个范围啊？在这个范围。好，然后查之后的。同样一个范围的什么资料带回来，所以直接第三个是吧，把姓名的这个范围带回来，那他就会把这个有没有编号里面，在这个范围里面找到005的同样一个有没有编号，就是在旁边的这个编号帮你刘红军帮你带过来，按确定，哎，就自动怎么样帮你把资料带过来了，有没有刘红军就带过来了，那把资料这个范围再把它自动一下好了 ，OK 好。那其他的栏位怎么做呢？其实有个简单的方法嘛，你可以把这个公式嘛复制一下，然后取消，好、哦，复制之后取消，一样的方法。如果你要查什么总销量，那总销量其实哪里不一样呢？其实就这个不一样，有没有？所以你可以把这个范围怎么样，直接这样选起来，打勾，
好，有没有？那再点这边一下，再直接贴上，那把这个范围怎么样？